天呐，你这一大口好满足。家里有小学生的，多吃牛肉好处多多，可以做成牛肉饼，配面、配汉堡、夹馒头都方便。每次开学冰箱必囤的牛肉饼，做的多，咱就放冰箱去冷冻保存。明天就要开学了，咱今天继续备餐的分享。买了点牛肉来做点那个牛肉饼，就是加到汉堡里面呀、馒头里面，或者拌面的时候哎放一块儿，就是孩子秋天多吃点牛肉还挺好的。然后再来腌点鸡排，给孩子做个炸鸡汉堡。牛肉饼咱们就买里脊或者像这种吊笼的大块的鸡膜，咱给它选掉，明天可以炖着吃。剪成小块，放到冰箱里面，给它稍微冻上一会儿。吃 Q 弹的口感，咱就得肉是在低温状态下去搅打。鸡排我原来也分享过，但是总感觉跟买的口感差了一点。我今天换了一种鸡胸肉试试，小黄象他们家无炕的鸡胸肉，方纸把这个水分给它蘸干，没有完全解冻，这样比较好切薄。一片鸡胸肉我是给它分了3片的。家里如果有松肉锤的，咱这样给它拍打拍打，翻过来面也拍打几下。强调一遍哈，不要放葱姜花椒水，我直接用的是这个儿童版的奥尔良腌料。配料表是很干净的，而且未使用任何食品添加剂，小朋友可以吃哈，不辣。1斤左右的鸡胸肉，我是给它放了2勺，那可以稍微来一点点白糖，我用的是洋葱粉提鲜，磨一点点黑胡椒粉。再来放淀粉，少量多次的放的这些料都是干的，想让它融到肉里面有味道的话，咱需要给它打水，少量多次的来放哈。够打好水的状态，除了打水，它一定是离不开油的。咱放3样的油，先来第一种油，橄榄油；第二种油就是葱油，或者咱自己榨一点洋葱油都可以。葱油就是香油，少来上一点点。除了可以炸着吃，也可以煎着吃，腌一晚上的话会更入味。这个腌鸡排，我突然想起来一句话，就是这个食材本身它要够嫩，然后你加上其他的料呀、油呀什么的，这就是一个辅助，它做出来口感就比较嫩。但是呢，如果这个鸡肉它本身不够嫩，口感就是很柴的，你后期再怎么加工，它口感也不会特别好那种。好的状态，外面有冰碴，捏一捏它是软的。家用绞肉机一般一次咱就绞1斤左右。先来姜粉去腥，洋葱粉提鲜，加上1勺这个儿童版的黑椒腌料，它这个配料表也是可干净，做牛排、做黑椒牛柳都行。来上1勺的红薯淀粉，一点点水，这个最好用冰块或者冰水。来看一下，这是搅打好的状态，有颗粒，但是它现在还不能完全抱团，如果直接做的话，它会容易散。不想做那种特别细腻的口感，就是想要牛肉有点颗粒感，我觉得这样吃起来会更香。咱给它放到揉面机里面，不需要再搅碎了，给它搅上劲儿就行。现在家里没有和面机，咱就手动给它搅打上劲儿。再来搭配上一点五花肉或者肥肉，增加口感。我放的是大概15克左右的橄榄油，5、6分钟。我一共搅了大概10来分钟，看一下它的状态啊，现在已经抱团了，而且是有粘性的。还有一个比较笨的办法，咱可以团一块放到锅里面给它煎熟，看它会不会散。4孔煎锅里面稍微刷一点油，顺便煎3个鸡蛋，一会儿做汉堡用。状态刚刚好，是我想要的，好香好香，比那种搅碎了做出来口感好。有手套的可以戴手套，没有的话手上抹油，来一团这个肉给它整理成，去给它冷冻保存。垫上一张隔肉纸，咱一会儿给它放到冰箱里面去冷冻。做几个带玉米粒的，这个口味的谁都喜欢吃。比较大，就做了8个，如果做小的话，应该能做12个左右。多咱就放到冰箱冷冻保存。我用的是大颗粒的红薯淀粉，给它磨碎了，又加了点玉米淀粉，还有泡打。煎好的这个鸡排给它放进来，两面都裹上这个粉，再来裹上一层蛋液，再裹粉。对，是的。我腌好的，咱可以放到这个保鲜袋里面，来给它放到冰箱去冷冻保存。在3、4成油温下锅炸，再炸个大概2、3分钟，先捞出来，一会儿再复炸。颜色更好看的话，外面可以放面包糠。香酥大鸡排，哟，这个味儿真的跟店里面好像。听听这个声音，看看这个里面都是爆汁的。过的牛肉饼不用解冻哈，直接下锅煎，盖上盖子焖着，给它煎个大概4、5分钟就好香呀！这次做的这个牛肉饼，汉堡胚我给它加热了一下，可暄乎了，就是用的这个哈。再开始最后的组装环节，生菜叶，来一个煎蛋，来上一点番茄酱，来一个牛肉饼，来一块鸡排，最后来上一点沙拉酱。OK， 哇，超大号的一个汉堡就完成了。有点凉了，不怎么酥了，有点凉。假期的最后一天，吃开心，明天回学校。自己做的这个牛肉，
真材实料的。吃着好满足。今天不是点好餐了，要吃炒面。当然，主要是新学期刚开学，怕刚开始起不来，这个就比较合适。拌面呀、点馒头呀、加汉堡都行。